我跟你去见皓翎王，你把涂山璟放了，让他回青丘。我可不敢再信你的话，打断他的腿，省得他再跑。 玄哥，真是没用，还是被抓住了。去武神山。现在知道讨饶了。从小到大。 我爱的打手的心比这个多多了，这点疼不算什么。你不是最会耍滑卖乖吗？怎么现在开始嘴硬了？把他带到囚车上。是。 时间，还好只是轻伤。 我这一辈子吃了太多的苦，承受了太多的失去，我不想再受伤了，只想躲在坚硬的壳子里。十七。 十七，来，慢点儿，怎么样？血，你的血。当年要不是我用血兑进药里喂你。 你怎么能活到现在啊？哎，小六，你这古古怪怪的笑什么？解开了一直以来的一个误会。相柳是在用你的血疗伤吗？是啊。 相柳这个家伙，简直把我当成了药罐子，喝起我的血来毫不客气。你要不再喝一点？以后不要这样做了，伤终究会好，没必要用你的血。真是一个有好处不占的傻子。